这种植物呢，它在这个湿水十几年的情况下，一直是一种干燥，就是黑色的状态。但是你再给它水几秒钟，它就能复绿，然后就能就是立刻复活。我们觉得它很神奇。同时，它又在我们的库尔班桶口的沙漠上，其实是有大量的存在的。这就是为什么乌鲁木齐紧靠着沙漠，但是它离沙漠非常近的一个城市，它却很少出现沙尘暴。另外还有就是这种土壤洁癖，它可能就对这个沙漠的表皮的这个有一种覆盖作用，然后就减少了那个沙漠扬尘的出现。